我家姐姐好听听懂，我记得讲究功讲好究功秀大的人。
人的尊崇，盛大的日，大家相拥就欢呼，天下破胆。别搞台，不送。大家相拥就欢呼，再次发扬光辉。咱好朋友到这里来，咱配合一下，和咱安全的拍照，我们提醒和咱乐兵有当顺利的参与。
Thank you.
准时。Thank you.